精准的踩中了我所有最不能接受的表演方式，让他们面对残酷的结果了。今天一次，走。干嘛逛大街呢？重来。你知道再也见不到是什么概念吗？你在听吗？你在听我讲话吗？你在想什么？我让你看我。你要感受他看你啊，温柔一点，害羞一点。混蛋，那个都在剧本里面啊。好难啊，喜欢两个人。邀请演员许巍现在眼里面是空空洞洞的，其实觉得这段挺失败的，精准的踩中了我所有最不能接受的表演方式，让他们面对残酷的结果了。演戏来自生活，所以我们要观察生活。你看他往后坐了，我一点都不介意所有人说我是郭碧婷老婆。像你们的三十八，越生活越不好演。有一种被运势报答，就是200大板之类的。我们队太难了呀！哎呀，哎呀，哇，这么长！对一下台词吧，没有台词，手语。我说不冷了，现在我的心够冷。我们俩上次火了。我是你的变态呀、啊！天哪，我要打你了！你在说什么？告诉我，你为什么要杀他们？我们在跳叉叉。是我推你推回来，我推你推回来。咱仨再过来仨老爷们儿，把大哥整过去谈恋爱去了。那你会跟我永远在一起吗？然后感觉我要上去吻你啊！给我带你抓。那大哥跳舞吗？不是，挺好，我俩配的挺好。这天天，这天天，真气人。剧情紧张的悬疑片段难度升级，排练现场啊，经常还会有意想不到的瞬间。一下好钻，你早还是那个穷包。你再说一句，疯！你个疯一下。那黑眼圈是自己画的还是熬的？他画的。OK， 包你一辈子，记住，包你一辈子，但是别吃恶心的。哎，好残酷啊！这个环节啊，悬疑剧的选角已经结束了啊。在刚刚九个戏里面呢，本来我们要选六位主角的三男三女，但是呢，很多不达标，所以呢，我们是经过商量之后，再补上去三位演员。那我现在宣布一下了啊，入围主角的是金莎。要有一定的经历，一定的年龄会比较适合我的那个戏。赵晴，他有能力去抓住一个人物的感受。徐若涵是很聪明的，我觉得他可能来了之后对那个戏拍出来有保证吧。然后还有四位配角，李明德、王锵、李菲儿还有张瑞，恭喜你们十位在第一个项目里都拿到了角色，那分别来领一下剧本吧。嗯，谢谢。张栋梁，谢谢导演。锦秋，哦。赵琴，李菲儿，李菲儿还可以，就是她的表演状态是在的。其实在排练的过程当中我们是有遇到瓶颈的，但是我们的突破点来了，就是徐君聪，就是稍微调整一下这个节奏。哎，这是他几岁的时候吧，看月饼一下子指出我们俩所有的问题。他月饼拿过来。明天早上9点钟开拍第一个戏，加油了。还有下一轮的机会的。对，就是明天，因为还有一个一单古装的戏，大家还可以再争取一下。
你们参演的悬疑剧和轻功剧的影视片段将会作为给到制片人看的试戏片段，影响到你们究竟能不能拿到他们给的 offer。 还没拿到角色的一员，你们明天要加油了。我没有演过古装，就是谁都希望自己会被选上，但是我觉得整个这个过程让我很享受。我今天是画多少岁的？50岁以上。啊、哎呀妈，行，都挺老了。明龙少年组不容易啊，我们从三个追梦高考的高三学生转向了一闪的剧场杀人。很久没有写这个东西了。上一次面试的时候，吴镇宇老师不是提出了我会不会写人物小传这个事情？他有教你写人物小传这个功课吗？啊，还没有上到这。然后所以我就想接着这次真正的自己去写一遍，然后看看自己对剧本的理解跟导师们的要求一不一样。Hello，Hello，Hello， 早。昨晚睡得好吗？好，不太好。真的？为什么？就想挺多的吧，觉得昨天没有。你还有精力想吗？我昨天回到酒店直接。有，因为我昨天有点，我不太好。没有。真的。不，我们两个是演的一场戏，所以两个人都有责任。Hello。Hello。谢谢。Hello， 大家早上好。早。Hi， morning。哎，怎么样？大家被落选了？没关系，从头再来。今天又是要从头再来。魏军独自一人站在路位档前，英红和同事在远处聊天。片刻后，英红走了过来。英红说：“不是人家讲课呢，我进去多尴尬呀！没有礼貌，这样不行。人家是，那也没有礼貌。”是不是没礼貌？我觉得这不行。天，你怎么写这么多？你写的一页多。但是我就只写到了这个戏的，因为我觉得这几场戏我都已经非常难演下来了。我的人物小传可能因为只有我自己看嘛，我就会摘取一些关键信息点啊，就是以一个像导图一样看起来很神经，但是就是我自己又能看懂那种方式去写。怎么？你给他选了一个星座。我写的像一个报表。你写的是人物关系吗？我是写他的前史。英红现在我把他定为28或者30岁，剧本里的他是这个岁数。我在写这个岁数以前的他，为什么？因为只有在这之前，所有的一切才造就了今天的他。明白。你写现在的他，就可能你的心里到时候没那么支撑，没有那么强，没有那么充实。我先捋一下。走吧。Hello， 你好。坐。先念念吧。念念。你拿会儿。我啊，好吧，我写很多啊。傅卫军，人物设定17岁男，然后常年混迹于社会，年幼失去双亲，被寄养在亲戚家，因为身体有缺陷，遭亲戚嫌弃，被卖给了另一个不好的家庭。你写了几篇？我不是，我后面都是写的乱七八糟，写的是根据每场戏的什么的。你现在给我念的，你来给我看一下。我没有听到一个关于你自己的工作，我听到的全是我已经了解的剧情。啊，那可能后面有一些。写了吧，那就好，把这个写。就是你能跟我说点，就是剧里边没演过的吗？或者说人家蒋奇明没演过的东西，你跟我说点什么？行啊。我说，他去跟英红表白的这个事情，就是我觉得从小到大，外界很多人都
对自己没有好感吗？没有好感是怎么没有好感？就是觉得自己身体上有缺陷而去消化自己。然后是什么事情？哪一件具体的事件对你人生中是无法抹去的阴影？那你为什么喜欢上他？他没有因为自己耳朵有缺陷而瞧不起自己，相反每次见到他的时候他都会笑着跟我打招呼。就是不，你生活中没有任何一个女孩跟你打招呼啊？就是这简直是全员恶人，就是这个世界上只要是耳聋的男孩就是没有任何一个人跟他微笑过。但是你看为什么就很简单的这个事情好吗，必须要绕一大圈一大圈，然后把它搞得特别复杂，难道不是因为他长得好看吗？难道不是因为你不能讲话，所以你没什么人可交流？是什么事件可以致使我有真的感受？你甚至要借鉴你生活中的一些故事，然后安排在这个人物身上，让你有充分的自信心说我就是他。理解了，我就是确实要设计一个非常真实的场景让自己相信。对，这主要是作用于你塑造人物的，对吧？是，我感觉我都是在概括整件事情。给我写 PPT 呢。你对姐姐到底是什么感觉？你看着她。你看着赵琴，你本人你是什么感觉？你觉得赵琴是一个什么样的人？觉得他，你就看着他，你认为他是什么人？他给了你一种什么感觉？此时此刻看看你姐姐。